应身下凡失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红印道现存，青红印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般咸阳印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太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所依，武器朝言一际挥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真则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作诗点化脱苦知，邪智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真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事明天下通，古今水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极功无，自心常练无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陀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言力争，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，诵此佛经，主身得安宁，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耶。济公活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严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切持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苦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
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持叩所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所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情深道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斋消劫持大道真。修身化世立功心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者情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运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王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映道现存，清风映余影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阳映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黄龙云。善知愚子离苦轮，26所依，武器招言一击挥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作诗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真智慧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囊囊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正事灵天下通，古今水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是龙己功夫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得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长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不入前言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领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
免灾又消难。宋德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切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保佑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节连中续，本缘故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3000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告示连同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之二挂甲兵，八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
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乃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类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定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口手，1口、2口、3口、4口、5口、6口、7口、8口、9口、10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信誓信仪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洪清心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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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副领任、组长、副组长，以及各位前贤大德。感谢各位前贤今天一起来恭诵弥勒真经，以及我们济公活佛就是真经。到我们今天晚上就到这里，感谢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好，再见。谢谢点传师导读，拜拜，晚安。好，再见。感恩点传师慈悲组长再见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再见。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绿茶前贤晚安，前贤晚安。